Hello， 大家好 ，Hello， 我是 Tian。我们今天要开箱的是 Infinity Hold 20。我们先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手机配置，它是用了联发科 Helio G85 的处理器，再配上一副 6.82 英寸的 IPS 屏幕，也有支持 90Hz 的屏幕刷新率，还有 180Hz 的触控采样率。它也有配备了立体双扬声器，音质是由 DDS 负责调教的。电池方面，它搭载了一颗5000mAh 的大电量，再配上18瓦的快充。Infinity Hold 20的前置镜头是用了8MP 的自拍镜头，后置镜头是用了 50MP 的主摄镜头，再配上一颗辅助的 AI 镜头。它这次一共有发布了4个配色，有黑、蓝、紫还有白。在马来西亚它只有推出了一个版本，6+128，卖价599。它的机身厚度是 8.32mm， 重量是去到 198g。 现在在我们手上的就是 Infinity Hold 20， 左上方就有一个 Infinity 的 logo， 右边就写着 Hold 20。 我们现在来做一个开箱，里面就有给你一张 warranty 卡，还有一张像美金的兑换券，也会有送你一支开 SIM 卡的 SIM 卡针，还有一个透明的硅胶软壳，也会有送你一条 Type-C to USB 的数据线，还有一个原装18瓦的快充充电器。现在在我们手上的就是 Infinity Hold 20， 我们这一次拿到的是白色的版本，上方就有它的两颗镜头，还有一个闪光灯，下方也有一个 Infinity 的 logo。 它这一次是用了亮面的背盖设计，这个是下方 3.5mm 的耳机洞口，这个是麦克风的 sensor， 这个是 Type-C 的充电插孔，这个是下方的 speaker， 这个是上方的 speaker， 这个是侧边放 SIM 卡的位置，这个是音量按键加跟减，这个是开关机按键，也就是指纹解锁的地方。在镜头模组的部分，只有两颗镜头会稍微比较突出一点。 SIM 卡的位置它可以支持两张 SIM 卡，再加上一张 memory 卡。它这次的屏幕下巴会稍微的比较厚一点，前置镜头也是用了中央打孔屏的设计。它的处理器是用 Helio G85， 它的 Android 版本是用到 Android 12。它的屏幕刷新率可以支持 60Hz， 最高可以去到 90Hz。 内存融合里面它最高可以融合多 5GB 的 RAM。 这个是主镜头，它 zoom 的话最高可以 zoom 到10倍。录影画质里面它可以支持 720p30帧，最高可以去到 2K30帧。这个是美颜功能，这个是人像功能，这个是超级夜景功能。更多里面它可以支持 AR 拍摄、慢动作、全景、文档、延时摄影。这个是开启了夜景模式之下拍摄出来的样张效果，这个是在比较暗的夜景之下拍摄出来的效果，这个是前置的人像模式，这个是开启了 50MP 超清视效拍摄出来的效果，这个是后置主镜头 2K30帧的帧数拍摄出来的效果，这个是前置镜头 2K30帧的帧数拍摄出来的效果。战度跑分里面它是去到247340分，它的单核跑分去到365分，它的多核跑分去到1389分。PUBG 里面我们打开设置，画面设置，流畅最高可以去到超高，均衡最高也是可以去到超高，高清最高可以去到高， HDR 高清暂时不支持。一向主打性价比的 Infinity 传音公司又推出了一款终端性价比手机 Infinity Hold 20。 上一代的 Infinity Hold 10只搭载了一颗 MDK G70 的处理器，这一次的 Hold 20就把处理器升级到了 MDK G85， 还可以支持 5GB 的内存扩展。当我们把5GB 内存扩展打开，再配上原本的 6GB RAM， 它手机的内存直接去到 11GB。 在屏幕方面， Infinity 也把上一代的 6.78 英寸屏幕加大成 6.82 英寸的超大屏，而且这一次 Hold 20还可以支持 90Hz 的屏幕刷新率，上一代也只能支持 60Hz 的刷新率罢了。 Hold 20在相机的部分也做了很大的升级，上一代的 Hold 10只给到了 16MP 的主摄，这一次 Hold 20直接搭载了一颗 50MP 的主摄镜头。最后我们总结，如果你的预算在600以内，想找一台大屏手机，或者想找一台有 MSC 功能的备用手机，都非常建议你考虑这一台。毕竟要在599这个价位找到6+128还要有 MSC 功能的手机，目前也只有这一台 Infinity Hold 20罢了。我们今天的开箱就到这里，如果对这台手机有兴趣的朋友，都可以点击我们下方的 Shopee 连接来去我们的 Shopee 做这个下单。最后跟大家讲，就是我们有开了这个 YouTube Channel， 如果还没订阅的朋友可以赶快来帮我们做个订阅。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啦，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拜拜。